来，过来一下。你好，怎么了？帮我保养一下吧。有没有预约？这还预约吗？没有预约有点难办哦。你看一下。好，从现在起你就是我们666尊贵的 VIP 客户。你这个空调格很脏了，到时候要换掉。我操，电池也不行，也建议是要换掉了。我操，刹车油含水量这么超标。成这样，变一看。牛逼！牛逼！